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 Niki 带你飞。在我还没开始之前，记得帮我订阅、按赞、分享出去，还打开所有的小铃铛。那我相信呢，大家看了这个封面呢，就知道今天我要推荐给大家的就是这个 Zombie God 啊。那你可以看到呢，就是在这个官方网址都有这一些以前的这个 Zombie 的电影啊。我对于 Zombie Club 印象最深刻的就是这个 You Get to Feed on Our Brains。这个的意思呢，就是我们需要去贡献了我们的大脑，那也就是这个总币呢将会吃掉我们的大脑这样的一个概念了。那我觉得是蛮有趣的这件事情，就是每一个人如果你想要得到白名单呢，你就需要参与活动嘛。在这个群里面呢，它很特别，是你不需要去干这个白名单的，你需要做的事情呢就是贡献你的大脑啊，因为每一个人的对于 NFT 的这个想法跟看法都不一样嘛，所以如果说你能贡献这个大脑呢，你将会有机会呢得到这个白名单。在我进入 Zombie Club Discord 之前呢，我是很早期哦，在1月31号的时候就在我的会员群里面发布了这个 Zombie Club 的项目。那我之前呢就是在余文乐的这个 Instagram 看得到他有发了这个 Zombie， 我就一直很关注，直到他开了这个 Discord 呢，我就马上呢通知我的会员了。因为我自己本身呢是很喜欢余文乐的，主要是因为呢他在很早期的时候就接触了很多的这些 NFT 的项目，所以我都有去观察，就是他之前的这些活动啊，还有就是他之前持有的这些 NFT。 好，那话不多说了，我们先去看 Zombie Discord。 好，非常兴奋的我们到了 Zombie Club Discord。 那在里面呢，目前的这个人数、是有 42.5k 的人，那我觉得呢是非常足够，因为他已经减少了很多的这个机器人，所以我是很开心的。因为有很多的这个 Discord 的群组呢，你可以看到他有很多的人，但是呢很多都是什么，就是 Bots。 好，我们先来看 Team 里面就有四位创办人。那四位呢，第一位你一定认识的就是余文乐，我相信呢我都不需要多加去介绍、这个人物。那我相信呢有很多人的偶像呢就是余文乐，我自己本身呢会很喜欢余文乐呢，就是从以前就有看过他的这一些电影嘛。那之后呢就是因为接触到 NFT 呢，也有了解到他很早期就已经有接触 NFT 了，所以我是非常喜欢他的。那第二位呢就是这个 Disco，他是科技公司的顾问 Meetbeats DAO 的创办人、所以他也是一位艺术品和 NFT 的收藏家。好，第三位就是 Derek， 他是知名公司区块链的顾问，也是区块链的专家，他拥有8年、这个游戏经验，他有4年以上的加密市场经验。那主要呢现在都是专注在于这个区块链的业务。好，最后就是 Justin， 他是私募股权还有区块链的资深投资人。那目前的这个 Zombie Club 里面的整体方向还有投资呢都是由他来负责的。好，所以这四位呢就是 Zombie Club 的创办人。好，现在来看这个非常重要的信息，就是他开卖的时间和日期是什么时候呢？是还没有的，所以大家记得在我资讯栏的下方哦，点击进入这个 Discord 的群组，那大家一定要去注意它的 announcement。接下来呢，它有任何的这个日期时间呢，都会在 announcement 里面呢公布给大家知道，好吧？那 mean 的价格呢是多少？ 0.666。 那为什么是666呢？因为余文乐我们称它为六数嘛，所以呢它是以666的这个代表，所以 mean 的价格呢也是 0.666。 那它总共的这个 NFT 呢是有6666个，然后666呢是给这个团队的，剩下6000呢是给白名单，还有就是给 public sales。 那我在 KOL 站出来Zombie KOL 自我介绍呢，就是有去写下了我自己本身的对于 Zombie Club 的这个看法，还有就是我希望呢可以让更多的观众，更多的人呢来了解 Zombie Club。 因为我自己本身呢我是真的很喜欢，那我也是非常的开心哦，就是因为这个活动呢我有被抽中了，所以呢我也要把这个好消息呢告诉大家，就是在这个影片的最后呢，我有就是送出白名单的这些活动。好，来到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他的这个 NFT， 一看就知道他就是总币的 NFT 了，是不是很明显？那接下来我就看，哎，原来中币也可以有这样的，然后我就觉得蛮特别的，我自己本身很喜欢。
后来呢再看他就在发布哦，原来这些也可以是 zombie、哦、所以我是觉得呢其实 zombie club 里面呢不是我想象的那样的传统，就是一定是 zombie 一定是青色，所以我自己本身呢我就一开始我在想那应该6666个很有可能、哦、都是长这个样的，可是我就觉得哎，很有惊喜耶，它是真的很不一样。那我再看你看，所以我对于 zombie club 的看法呢就是每一个人哦都会拿到不一样的这个 NFT， 所以大家拿到的这个 NFT 呢我相信你们一定会很喜欢，因为它是非常的独特，你可以看到它真的是很用心的就是去做，你看是不一样的，所以我是非常的期待到底我会拿到哪一个 zombie 呢，是吧？你看，那我们再看，你看这个也是很特别对不对，然后后来我再看诶，原来还有天使哦所以他已经打破了我对于这个 Zombie Club 的这个看法，因为一开始呢还没有看到这个 NFT 之前呢我就一直想到呢他就是很恐怖的这个 Zombie， 原来他都还蛮有趣的、哦、都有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真的很关注 Zombie Club， 因为你拿到的一定是很独特的，所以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呢都会长期持有这个项目，主要是因为呢他真的很不一样，因为以往的这些 NFT 呢我们可以看得到6666个，可能在其他的项目呢你可以看到它都是长一个样的哦，可能就是配件不一样而已，就像我刚才提到的对不对，那这个呢你可以看到它都不是全部长一个样的，就算它是长一个样你可以看到它都是有它不一样的这个点。那还有我对于 Zombie Club 有一个很印象深刻的就是余文乐他有说了一句话就是公平，怎么说公平呢，他有说到了他不会因为是看到他喜欢的啊、他就自己拿下了，他也是很公平的就是去解这个盲盒呢，然后再来看到他自己拿到什么，所以我觉得诶那很好玩嘛对不对，在 NFT 里面就是要好玩有趣嘛，那我觉得我们每一个人呢都不知道我们拿到什么，而且创办人呢是和我们一样的，他也不知道他自己拿到什么，所以是解盲盒的时候呢他才知道他拿到什么，很有可能他喜欢的会在我们手上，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蛮有趣的。在这个群里面很特别的就是这个666啊，为什么？因为余文乐呢有在这里就是发言，你可以看到就是他对于这个项目的一些看法啊，还有这个影片，那你们就可以更了解 Zombie Club 的故事，然后接下来你也可以看得到就是余文乐他的一些发言对于 NFT 的这个看法，然后他也不想要做一个艺人的 NFT， 他是想要走长远的一个路线，希望可以把这个 NFT 呢成为蓝筹的一个项目。那我们来聊你要如何得到 Zombie Club 的白名单呢，你可以去参与这些活动，你可以贡献你的大脑，这个就是我提到的哦，你可以就是把你很有创意的这些想法和看法你都可以写进去让项目方可以看得到。我其实花蛮长的时间呢都是在这里看大家如何贡献他们的这个大脑，那我会觉得哇，有一些想法呢是天马行空的，也有很实际的，那也有就是我想不到，也有一些呢是我想都没想过的，所以我觉得真的大家可以就是去看一看看他们聊天，真的对于这个 NFT 呢有一个很不一样的看法。如果你想要得到白名单呢记得要来这里贡献你的大脑哦。那在这里我要提醒大家就是一定要小心这一些骗子。 Zombie Club 在 OpenSea 是还没有开放的，然后 Mint 的这个网址啊，然后 Mint 的这个热情呢也是还没有的，所以大家不要被骗好吧，不要买到假的啊，也不要就是相信其他的这些骗子，任何的消息呢请关注 Discord 的这个群组。那我自己本身呢其实都会花比较长的时间呢在 Zombie Club 这里去看大家的分享，因为它不只是 NFT 而已，它还有这个区块链，还有就是加密的讨论，还有就是收藏的交流，然后我觉得非常好，你有什么 NFT 你都可以在里面交流，然后有这个美食分享啊，小老板站出来啊，工程师 engineering、哦、也可以在里面交流，然后还有就 KOL 站出来，那我自己本身就是有去参与了这个 KOL 站出来的 Zombie KOL 自我介绍，那我在介绍的这个过程里面呢
最主要就是我有去提到我自己本身真的很喜欢 Zombie Club， 希望可以成为钻石手。那我也希望呢，我的会员也可以和我一起成为钻石手，因为我们都很喜欢。那在这里呢，我就是很幸运的被抽中哦，所以呢才有机会哦，就是在这个影片里面呢送大家这个白名单。那你要如何参加这个白名单呢？好，到了影片的尾声，我相信很多人都很期待要如何得到这个白名单。很简单，首先你需要订阅我的这个 YouTube 的频道，点赞，还有就是留言在下方你想得到白名单，然后你就把我这个影片呢分享到 Instagram 的 Story， 然后你就 tag 我就可以了。这个呢是我的 Instagram， 好，大家可以去 follow。 那第二个方式你要得到了，就是如果你有 Twitter 的 account 呢，那就非常的简单，也是一样的，就是订阅我的频道，点赞，还有就是留言在下方你想得到白名单，然后来到我的 Twitter 的账号呢，就是 follow 我的这个 Twitter， 还有就是 follow Zombie Club 的这个 Twitter， 之后 retweet 这个 tweet， 还有就是 tag 三位朋友，那就可以了，好吧？所以就这么的简单，所以大家记得的一定要跟着我刚才提到的步骤去做哦。好，那我 Zombie Club 的影片分享就到这里了，也祝大家可以赢到这个白名单。那我们下一期影片再见，这些都不是投资的建议，只是作为参考，拜拜。